件事情啊，一个呢就是内蒙，内蒙的这个大家务必高度重视。刚刚呢，就是在6点半左右吧，省疾控中心的主任冯立忠专门给我打电话说，内蒙呢，它现在呼和浩特的这个毒株是 BF.7。这个呢，世界卫生组织已经在全球发布了，说正在全球呢站稳脚跟，未来呢，就是 BF.7呢是一个这个风暴会席卷全球。现在呼和浩特呢，它的这个链条呢就是这个 BF.7，所以呢，这个冯主任专门打电话说是国家卫健委、国家疾控中心的那个主任给山西打电话，要求呢。严防内蒙的，尤其是呼和浩特的这个 BF.7的这个呢，移入山西。然后呢，这个于省长呢又反复强调说呢，山西呢和内蒙接壤的，这个大同，还有哪儿的，反正专门点的大同啊、朔州，一定哈，务必呢要做好对内蒙入境返境人员的管理。刚刚呢，这个冯立忠呢又在我们有一个分管副市长的这个群，在这个群里呢明确要求所有呼和浩特来的人必须集中隔离，然后呢，这个7+3，这个呢也必须落实。具体怎么管呢？那个疾控中心呢会给大家拿一个明确的意见。这是关于呼和浩特。另外一个呢，就是说对所有内蒙入境返境的人员，尤其是入同的人员，必须提级管理，一定要提级管理。现在大家呢要。吃老人的头没有了啊！赶紧来看昨天今夜的雷电啊，电闪雷鸣，不光是头没了，连那条大腿也没了。真正用于做核酸扫毒的时间比较短，这也是一个。你看一解封就开始门面也空了，住房也空了，好多又搬走了那么多，难搞哦。一群人的货都跑出沙坡头了。我操！
你看，2个浪费100多个饭盒，昨天输不完放在这里。哎，你们是怎么？你们这帮穿红衣服是什么意思嘛？你进来看，你进来，饭盒浪费100多个。浪费的是谁的钱？进来看，你进来看。政府的钱，纳税人的钱。这个是谁的钱啊？这个吃不起饭的那么多，知不知道？浪费100多个，你们知不知道浪费粮食可耻吗？还是在加快传染速度？不是补班的问题，就是我们赶飞机，根本就赶不上了嘛！你说？所以说，现在是地下楼防疫人员的问题。他气坏了，真的气！我都2个小时在这儿，我们带的娃1岁的娃人待了1天了，已经，娃一口都没吃，一口没喝到现在。总得有一个人站出来管这个事情吧？拿个大喇叭，你哪怕喊名字，我们去取都可以嘛。拿着我们的身份证，也不让我们出站，说是统一分流，然后也没人管，哎呀，烦死了，好久了。这是外面隔着一个栏杆，但是出不去。然后我们在楼下，闷热的。对。不敢嘛，那还2天搂不住你们。楼道是被封死的。楼道被封了。对。这里电梯也是被封死的。这是19楼，楼道电梯全部都是被封死的。你按一下，根本就按不开的，封死的。意思他是把电源关了。对，把电源关掉了。啊，没有电源现在是。BBQ 了，来时好好的，回不去了。搞核酸啦！搞核酸啦！搞核酸，搞核酸！排队，排队。那你们中午？做核酸了，不要晚，不要到，核酸检测必须要做，没有做的赶快来找居住单条。这边做核酸收费的，还靠这个赚钱的。今天第3次核酸了。闲的，我告诉你们，做他妈核酸本来就闲的，还他妈闲的，整出脸板了，你这啊？行了，别整什么呀？这你做不做？不做了我怎么着？甭做，你干嘛呀？啊？你这在这闲呢啊？用这公共资源在这不做。谁琢磨这个怂招？我跟你说，对。
这个哪能做嘛呀？这是。你穿上一层的衣裳。嘿，啊，不有错误。哎呀，云南丽水。哎，他妈的。这都是沙窝2号春天上挖来的内饰门，内饰门里头全是纸背的，看看。给你们1天时间啊，把这个飞机软件卸载掉，不然定位就抓你们去了啊！来了啊！你说现在警察明令禁止，不能说在这个偷拍，也没有搞个提示，是吧？你哪个？你这样拍违法，你这样拍我不违法。我这样监督你啊，你这监督我干嘛？我这监督你啊，那你也拍我一下嘛，对吧？我要你拍我干嘛？那你也监督我一下嘛，是吧？我们互相监督嘛，是不是？我没什么可以你这监督的。我跟你说，这里车这么多，你注意安全啊。好，行，好，可以。你这样拍行吗？잠깐만. 정말. 너 꽃세리. 딱 눈뜨고 아파 뭐나 꽃세 여기 있니? 아프지 이봐. 말이. 아चे 소진 소시바. 어디? 뒤워 뭐 더자 자노주. 어디? 더자 뜻이 차대 그래 뒤저 꽃세 그렇대. 딱 눈뜨지고. 오야. 야. 그리고. 나 람쪽이. 두고 어디 눈뜨고 눈뜨고. 꽃세리다. 가라또 고 전가대 고. 딱 눈뜨고. 오야 주대 칸시가 또 거래줬다 디가. 저 눈뜨 딱 눈뜨고. 야. 오야. 눈뜨고 가지.